一名56岁的男性咳嗽多日，因呼吸喘、胸闷就医，检查发现 COVID-19 确诊，胸部 X 光片、肺部浸润，血氧开始下降，院方随即安排叶克膜医治。副院长他就很机警的就认为说，这个已经需要考虑用叶克膜一个体外维生的系统来介入，借着叶克膜体外维生的系统介入之后，那看有没有机会让他能够恢复这样子。那所以就会诊我们心脏外科来置放这样子的一个叶克膜。那叶克膜它因为它是单纯的一个肺部感染造成的呼吸窘困症候群，所以我们放的是在右侧的股静脉跟右侧的颈静脉，然后接着把这个缺氧的血液引出来，然后经过叶克膜做一个氧气的置换，然后再借由它的帮浦把血液打到身体里面去，来提供一个比较高氧气的一个血液，然后使它的一个取代它一个肺部换气的功能，使它的这个整个血液中的那个血氧浓度能够上升，然后使它组织的休克才有办法改善。那所以叶克膜一放上去之后，其实病人的那个呼吸器的设定马上就可以从100%调降到60%。那为的就是减少，因为100%的氧气用久了，会造成它一个肺部的一个纤维化。那这样一个肺部的纤维化呢，就日后就算它过关了，它也可能会终身需要依赖呼吸管或者是呼吸器。那所以我们为了避免这个情况，借着叶克膜提早的介入，都可以把它的那个100%的纯氧能够降到60%，那慢慢的，借着血中的氧气供应改善了，那病人休克的情形也就进步，所以他的那些升压药，也就慢慢的调降下来。当然，其中那个抗生素还有这个抗病毒的药物，都是一定要使用上去的。借着这样的一个药物的使用，那病人就能够也避免造成的就是感染的一个变严重。那感染控制下来了，那叶克膜也帮他争取时间了。那病人就大概到了第5、6天的时候，那整个肺部的呼吸功能进展的还不错，所以我们在第7天的时候就帮他把叶克膜给做移除。那甚至这病人在第15天的时候，就把呼吸机也都可以，那个呼吸管都可以拔掉，呼吸机可以停用。那接下来就靠着他的氧气。那这病人其实在第25天的时候，就可以出院了。呼吁民众咳嗽多日不要掉以轻心。记者曹金怡采访报道。